欢迎收听快乐纵贯线，现在进行的是一边一国爱台湾的时间。台湾正走一边一国，台湾正走一边一国，对抗不公不义，关心咱的土地，咱的台湾。欢迎收听一边一国爱台湾。咱全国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好早，感谢大家来收听到咱快乐联播网快乐电台和咱的新的节目《一边一国爱台湾》，欢迎大家这回来收听《爱台湾》。真感谢咱所有的听众朋友、乡亲士大啊，今仔日是咱第一天，来这个首播，咱这个《一边一国》这个节目。由着陈志忠，志忠我本人，咱也真欢喜，会当来承担这个主持的挑战甲任务。以后每礼拜一到每礼拜五，早时的11点到12点，这一点钟的时间，志忠会让全国的听众朋友、乡亲士大，咱所有的好朋友，一边一国咱的国家主人，拢伫空中来相会，来当做伙伫空中来开讲。做伙来交流，咱的口音，嘛会当欢迎你打电话入来，甲志忠，来讲出你的意见，甲全国的听众朋友来分享，咱阿扁总统，伊嘛会来听。今仔日是咱即个6月7日，旧历是4月15，志忠以后咱伫节目开始，我拢会来除了报今仔日的即个几号，几月几号以外，咱来特别来讲即个数字。这是有特殊的意义。今仔日是2378天，2378天，我们知道听众朋友，刚才讲这个意思是对，这个就是咱大家所关心咱的陈总统、阿扁总统，伊的这个功德还未平反，冤枉还未洗清，到今仔2378天，所以这咱每一天都会来报，伊伫报甲讲。真正来行阿扁总统功德，真正甲伊个冤枉来甲伊洗清掉吼，咱才会甲停止。所以一方面咱也感觉沉重，也有真济即个艰苦放伫心内，有话无地讲啦，有苦难言吼，有苦难言。所以以后节目开始，之中会申报即个功德阿未平反，阁有几工吼。2378天，今仔日咱第一天的节目吼，之中想要甲所有咱的听众朋友来报告，为什么咱要来开这个节目？一边一国爱台湾，一边一国爱台湾，这个节目是安怎来有这个想法，安怎来有这个动机？其实对去年11月29，这个大选，国民党输甲头头头。这是因为台湾人民的决策，台湾人民的力量，大家看到这个太阳会学运，这个学生啊，这些少年人这代，拢来决策，大家拢已经有觉醒，这让咱看到讲哩社会顶管，这个改革的力量是足重要，就是讲唯一会当来打倒国民党这个不公不义的政权，这个违规三者的政权。这个出卖台湾，这个对着台湾人来迫害的政权，就是要靠台湾人的力量，这就是民意的力量啦。那不这个力量，讲其他拢是假。但是这个力量，这个声音，要哪会当进一步搁甲伊团结起来，搁甲伊靠起来？无你声音若无甲伊这个集合做伙，变作是一盘散沙嘛。尤其咱离这个基层，其实大家有足侪意见想要表达，大家有足侪心声想要讲呢。你讲传统的这些媒体，不一定会当互你畅所欲言。过去电视台嘛有口音，但是即卖渐渐拢转型，变作是传播以现场的来宾、人主持人为主的一个政论节目，所以嘛，不阿多互咱
听众朋友口音啦，无法度互咱基层的声会当卡入来。这种就是讲，这是真可惜的代志。民主的可贵就是讲，人民会当发声嘛。啊，所以咱这个口音吼，咱这是无咧做手的呢，咱这是原汁原味的，任何一人拢会当卡。只要你袂当做人身攻击，哦，当然你卡入来，咱袂当去甲人做人身攻击，你袂当卡入来扯干胶，安尼袂使。哦，这互相尊重。哦，啊，无对着任何议题、任何看法，你有什么想法、意见，拢会当离咱一边一个爱台湾地中的节目来底。哦，你会当非常自由，啊，大家互相尊重，你甲讲出来，大家做参考，大家做熟客。哦，咱阿扁总统伊嘛会听我的老爸，哦，伊这个收音机拢准备好啊，哦，伊嘛会逐工来收听。咱希望讲咱的节目是咱所有的乡亲时代，咱大家做回来。制作的一个节目，咱的观点是站在基层人民的观点，咱不是站在政治人物呢。地中现在没在选举，哦，咱不需要去站在这个政治人物他的立场，哦，咱是站在人民的观点，哦，咱也不是站在上位者，哦，咱希望说真的把咱这些弱势者，咱的农民、渔民的时代好朋友，哦，这些劳工哦，大家有什么看法？哦，咱拢会当伫节目内底，吼、哦，啊，甲伊讲出来。啊，所以伫这个单元的安排顶关，除了讲咱每一天，哦，咱的报纸拍开，新闻台拍开，哦，大家所关心的，啊，这个重要的消息，哦，大家所以想要了解的，哦，咱来做一寡，哦，简单的介绍，稍微分析，哦，这是一个时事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评论的单元。啊，另外来，哦，咱特别。咱的节目无同款的所在，哦，大家咧讲扁案，扁案是政治迫害，哦，扁案是政治迫害，但是迫害你对，迫害你对，咱来讲会出来呢，哦，所以咱甲这些材料，哦，这个对着咱一般的听众来讲，可能无遐侪时间去甲整理，哦啊，所以咱的制作单位，咱来做整理，咱有一个系统化的，哦，咱一个整理做清楚的，哦，但是咱甲伊分做。较少的部分，伫每一天的节目内底，我咱当来讲。啊，我大家听众了解讲，阿扁总统为什么是叫玩弄的？政治迫害你对，国民党可恶你对。好啊，大家有这材料，你出去买当人辩论呢？对着一寡无了解的朋友，还是讲意见无同的，哦，你也当该诱拐嘛？好啊，所以这是咱扁案、扁案，你唔知的真相，你不知道的真相，哦，这也咱一个单元。啊，另外就是讲对着2000年到2008年，咱的执政，民进党的执政，阿扁总统的执政，咱做了的成绩是非常未歹，无失人的咧。人马英九7年外比起来，我相信全国的民众心目中拢有答案嘛，上做了好嘛，阿扁总统做了好，还是马英九较好嘛，民进党较好，还是国民党较好，绿的较好，啊哪的较好？啊，所以但是这个部分。地中就是讲，真可惜是讲，伫一寡节目内底，哦，伫一寡即媒体内底，哦，去讲着这部分可能较少，哦啊，所以咱特别来做整理，哦，咱来提出来讲，别人无要讲的无要紧，地中提起来讲，可能要讲这個，有的当时还有伊一寡条件呢，有一寡困难，也是讲有一寡人无得话过路，无要紧，地中哦，咱的节目，哦，咱来。即、这个对这部分，咱来重视，哦，咱来讲这部分，所以这叫做八年之政，重见天日啊！迄时阵去，有国民党熬上久啊嘛，规个甲你砍掉，甲你辞掉，未喘气阵呢。啊，不管所有咱的基层，咱逐工咧行，咱知影，大家心内是做郁准呢。迄种郁准不只是因为国民党做了出卖郁准嘛，是因为对着咱说之政，为什么咱好的所在未当讲出来？为什么国民党要安尼打？哦，这不好，大家即个出一个气吼，出一口气吼，啊，小可透一个嘛未使。所以八年之政，重见天日。啊，过来，咱也想讲要安怎来加强大家听众朋友，大家交流，大家互动。啊，嘛唔是大家拢讲政治呢？台湾政治已经讲足济啊嘛。啊，你电视甲拍开，啊，就大家拢讲政治，啊，讲个也唔无属实的。哦，讲的拢是国民党，伊要甲你洗脑所用的一套。啊，即卖做侪啊，拢中国资金买去，啊，拢听北京的呢，拢咧报中国好，
讲中国安怎安怎好，台湾安怎安怎歹，咱大家看袂落嘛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伫这种情形下，咱希望讲咱这个节目，这是大家共同的，哦，这是大家做伙经营的，哦，这不是地中一个人，哦，只不过我来拿这支麦克，这支喇叭，啊，替大家来发声，哦，来代言安尼尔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咱一定有口音，哦，咱会留相当一段时间，让大家听众朋友当卡电话入来。好、哦，啊，因为我的老爸陈总统也爱听，好、哦、啊，所以真济咱的乡亲时代话，当下一寡话要较高咧，哦，一寡是较软性的，较温馨的，哦，想要问阿比总统什么问题，你会当伫咱的节目留言嘛？你会当写批来，哦，咱的服务处嘛会使啊，来咱电台嘛会使啊。好、哦、啊！你这个问题之中，我做主持人，哦，我会来整理，哦，我会来甲收集起来。哦，啊，咱看安怎？啊，搁伫节目内底，哦，可能一讲讲未了，哦，但是咱慢慢啊来分享，哦，啊来让听众朋友做互动。啊，所以咱本来是甲叫做 call in 阿扁总统啦，结果国民党听到 call in 阿扁总统，几日未得啦呢？你无看国民党伫番哩党团正式召开记者会是安尼弄的呢？讲咱的节目介入政治啦，讲袂当讲一边一国，讲袂当讲变咱要平反啦，袂当讲到政治迫害啦，讲啦讲到阿扁总统，安尼就反对一条天条啦，都反死罪就对啦。讲安尼这个节目就安怎都安怎，地中要甲大家讲，咱怕死无退啦，台湾人的精神就是怕死无退，袂因为国民党这种恶势力。咱就有任何动摇？你讲袂当讲口音阿扁总统，他多记者朋友咧问，我讲归去安尼啦，该做不能口音阿扁总统，安尼会使无啦？过去哦，这个宪法一百条判乱罪阿袂废除，大家知影？迄若讲到台湾独立，迄是判死刑呢？迄半暝啊，警总会就杀伊啊呢？抓伊就无阁倒来，就判死刑，枪杀咧尸体都找无。所以以前这个叛乱哦，迄种严重。你若讲到台独，讲到人民主权啦，讲到安徽拢未使。所以这个以前啊，选举候选人哦，比如讲你文选，你若写民主主权救台湾，这即卖讲无啥物嘛。哦，民主自觉救台湾咧头上，啊言论自由，啊大家人买主张一，啊马英九来当主张终极统一啦。啊以前嘛叛乱呢，啊所以。以前啊，讲到民主主权救台湾吼，迄讲叛乱，马上爱抓，马上爱办，爱判七年的啦，七年以上。啊，所以这伪候选人吼，你无法度啊，啊你不会话咱讲咱的理念，啊无规矩改造，既然讲到自觉主权的爱判七年，安尼规矩即个改起来，哦文宣改起来，叫做民主七年救台湾啦。啊，你著讲主权的爱判七年。啊，所以规个叫做民主七年救台湾。啊，同款，所有这些选民啊，收到这文宣，收到要安怎，看到七年吼、哦，就知影讲迄个是讲人民主权、民主的主权啦。这是国民党过去咧做的代志，是安尼傲慢台湾人的呢，是安尼咧打压咱的言论自由、咱的主张、咱的监督呢。啊，这是古早的代志啊，民主已经行到今仔日啦。同款，佮用这种傲步咧打压，袂当讲口音阿扁总统，咱讲不能口音阿扁总统，安尼会使啦吼。啊，唔通佮来找麻烦，所以讲咱啊压力足大呢。咱这节目是徛明的挂牌的，一边一国的。这伫北京的眼中，这是头号战犯哦。这伫北京，国民党、共产党是对着一边一国，虽然这是民调做出来台湾主流的民意。但是国民党是不爱听到一边一国这几字呢，因为因主张终极统一的嘛，因主张统属一中的嘛，所以听这是做倡议呢，伊听这做改革的呢，所以不爱和一边一国发声嘛，伊不爱和咱的阿扁总统伊的这个愿望会当变换嘛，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这就是国民党为什么要打的理由，我也无意外，好、哦，咱其实拢预期之中啦。但是地中要甲听众朋友拜托一项，咱的节目需要大家来甲支持，当作家己的节目，安尼来甲收获好唔好？那当作家己的囡仔来甲车用，好来甲伊
顾好大汉，安尼咱这个节目才会当愈来愈有力，愈有气力，愈有能量，愈会当甲这个真正代表着台湾人心声民意，哦，来甲做一个管道，咱甲伊讲出来。我相信讲，这嘛是对着明年2016年，咱要再一次政党轮替，台湾人的政权，搁要重新来建立，和咱大家拢是更正的人，咱大家拢是做双员，咱大家拢是迄个上重要，即使是小螺丝钉，哦，咱嘛是拢做重要，吼，哦。所以咧，首先对着节目，咱就一寡想法、看法、动机，吼，哦，啊，咱甲大家听众朋友做一个报告。好，哦，啊，刷落是咱的这个空格的时间，哦，咱特别也要感谢咱做者厂商，好，哦，优良的厂商来甲咱帮咱甲提供，好，哦，啊，大家爱注意听哦，好，哦，多谢。在这个广告的时间，地中要先困跟听众朋友推荐三项产品，包括正型 Q10、深海鱼油跟和平牛樟芝三种产品。地中对着长期支持阿扁总统，支持地中有情有义破百小天的乡亲时代非常感谢，也当作是家己的时代同款安尼来照顾，所以地中用上严格的标准来选择咱所推荐的产品，希望咱的乡亲时代身体会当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勇敢。你市面上做这食品，几啊百种甚至几啊千种，但是一个好的产品是爱看伊的原料是不是有够纯，爱看伊的成分是不是有偷工减料。咱用上严格的标准向各位时代来推荐 Q10 是英文名 ，Q10 是咱的身体内底本来就有一种非常重要的元素。但是当咱的年岁愈来愈大的时阵，这个元素会愈来愈少，所以咱不管是少年朋友，也是长辈时代，拢会烦恼着讲咱食老身体愈来愈歹，所以就爱提早保养。食一罐正型 Q10 对咱身体是非常的好，原料对日本来进口，成分足纯，趴数悬，一罐2800，一天只要食一粒就会使。另外，这嘛爱来推荐讲正型各单位的鱼油。这个鱼油原料是对挪威、澳洲来进口，是高单位成分浓度高的深海鱼油，不是普通的鱼油，成分包括着 EPA 和 DHA， 拢是最好的这个成分，对着咱的身体非常的好。一天只要吃一粒，会当照顾咱的身体，保养身体，一罐只要2000。最后是大家拢听过的牛樟芝，有足侪三铁类，这是牛樟芝才有。嘛是特别好的成分，会当讲是台湾的国宝。地中所推荐的和平牛樟芝，原料的产地是咱高雄在地六股，是用牛樟芝的实体来提炼制作，提炼的技术是甲行政与农委会合作的专利的技术，是国家级的好产品，一罐3500块，会当照顾着咱的身体，值得你的信赖。地中绝对有信心，包括我在内，嘛拢有咧服用。实实在在对着乡亲时代的身体有帮助，经营一个电台节目，坦白讲成本是非常的高，但是为着要一边一国平反阿扁总统的声音，会当继续生长生态，咱用上诚恳的心情，选择上实在无副作用，会当安心来吃，长期来吃，来推荐给大家，嘛拜托乡亲时代大大力来甲支持，若有欠用再甲阮交关一下，拜托你卡联合的服务电话。0776180075 0776180075 0776180075，多谢罗兰，多谢咱听众朋友，咱全国的乡亲时代继续回来，咱一边一国爱台湾，和咱这个的快乐联播网，咱的新节目啊，咱的现场，同款是地中吼啊，但地中我本人。哦，阿里高雄啊，咱的总台哦，来这个主持中吼，咱这个快乐联播网吼啊，咱全国拢听会到哦。咱那是住伫大台北地区吼，伫北部地区，你会当对咱的台北的全境电台吼 ，FM89.3 吼 ，FM89.3 89.3哦，听会到哦，咱的节目。那住伫咱中部吼，你嘛是会当对这个望春风电台 FM89.5。FM89.5 89.5 齁，啊，都会当听非常的清楚齁，非常的明。住伫咱这个分嘉南、分林嘉义、台南、
台南嘉义分林吼，对这个嘉义的嘉乐电台、嘉乐电台 FM92.3 吼，92.3分林嘉义台南你听会到。啊，那在咱高雄吼，咱屏东吼，你高屏这个所在 FM97.5，对咱的快乐电台 FM97.5。有哪听会到咱的节目，会当听咱的节目。那是朋友有哪听会到哦？哦，你对这个风声电台92.1，同款是 FM92.1 吼，你会当听会到。真感谢吼，咱听众朋友，咱这新的节目吼，当然咱的知名度恐惊是还不够，所以那会使拜托大家，吼吼，地中甲大家讲正一下，甲咱斗宣传，咱每一个人拢是一只电台。每一个人你行出去吼，你拢是一只麦克，拢是这个风扇头，帮忙咱这个一边一国这个节目来宣传，嘛是乎咱这个台湾一边一国的精神，会当更加来生团来壮大啦。这个壮大这都重要，嘛袂当哦，这个声音消失，哦，你就知影讲国民党、共产党是拢要打的，哦，但是话当也是适得其反啦，反效果啦。愈要答案吼，台湾人点到愈要甲支持，有那愈爱甲支持吼，所以咱这个节目，咱也特别有口音的转刷吼，这个号码我先报啊，大家拿这个有笔会当甲写落来吼，咱的口音转刷吼，大家听好清楚，0795109755吼，我阁讲一解，0795吼，与咱这高雄的定位吼，0795你若外关区，你来加一个0795109755啦齁，0795109755，0795109755齁，这是咱的口音的热线齁，咱的这个转线。啊，另外地中啊你家齁，嘛要甲大家做一个报告齁。啊，卡多啊咱媒体齁，啊来采访到啊拢有问齁，讲啊地中啊你这是有哪转换跑道齁，啊过去你的高雄市的小港前镇，哦，你的选区，哦，你也经营五六年的时间，哦，对你选议员开始做议员，选立委，哦，啊，虽然咱无来过关当选，嘛是继续经营服务处，吼，啊，同款拢无休困，每一工拢在服务，啊，同款啊，所有这的，吼，啊，继续招摊、红白贴啦，吼，所有啊，地方上的服务，吼，咱拢无一工在休困。啊！你转换跑道，安尼有啥物无同？哦，为什么啊？这个对候选人的角色，哦啊，变做今仔日是电台的节目，哦来做主持人的工作。其实地中要甲大家讲吼，这两个角色在我的认知其实同款，就是讲咱抱的迄个心情是同款啦。咱拢是抱着讲为大家咧服务，为大家咧发声嘛。你做议员，你做立法委员同款，你嘛是代表民意去议会、去国会咧发声，同款你每一工的发言，哦，你所有你所提法案，你所提的这个议案，哦，你要来提出，要来开记者会等等，你嘛是拢帮这些需要咱帮忙的人咧发声，啊，所以电台同款，无这个电台，因为咱搁比这个啊，伫议会来讲。你国会来讲，无听甲各有愈侪人会当听到，会当了解到，哦，所以在我家己的看法，哦，咱来做主持的工作，哦，咱过去做民意代表，做候选人，拢是为台湾人咧发声，哦，啊，这嘛是我的阿嬷一再甲我交代，伊讲一个人一世人这时间有限啦，哦，咱会当活偌久这时间拢有限。但是重点不是讲你做什么位置，哦，不是你做什么位置，你做做官还是安怎，什么位置？重点是讲你会当做什么代志，哦，啊来帮咱这需要你帮忙的人啦。我的阿嬷甲我讲一句话，对我影响足深，你知无？就是讲，譬如讲咱家己读法律的，哦，法律是咱的专长，哦，所以咱的服务处，咱五六年以来，咱大家替咱乡亲是抓住着法律问题。迄要去律师事务所，迄是占照这个一点钟咧算钱呢？迄一点钟讲几啊千，哎呀，发多啊！一个家庭一个月，即卖的马政府咧做，迄个一个月嘛无22K，迄个扣掉啊一寡呢
派遣工的去，这搭考一个，那搭考一个，东考西考，出嘛无两万。所以你讲遇到问题，遇到困难，要去找律师，迄无法度啦。迄律师，迄拢收钱，迄足贵。啊，所以来咱服务处，来咱家问，吼、哦，来咱家做伙参详。啊，所以每一处，吼、哦，咱当然爱用真侪时间来去了解，了解因的案件，安怎处理，咱搁来追踪，吼、哦，最后甲完成。吼、哦，也是讲透过其他咱人啊，其他议员联合服务，咱人立法委员联合服务，吼、哦，啊，尽量来处理，全力来处理。所以这个过程当中，咱赶快嘛是咧甲因帮忙嘛。哦，就算作讲咱无伫公职的位置顶管，哦，咱嘛是咧发挥咱的专业甲角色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弟兄就是讲，咱每一个人甲咱的工课，好来甲做好，哦，只要安尼就是对台湾啊有帮忙嘛。好、哦，咱知影讲你这个时阵，这个是一个台湾的发展的关键的时阵啦、啊。哦，每年这个一月十六这个选举，这不是打选总统呢？这不是大家选立委呢，总统若无调，立委若无过半，国会无过半，台湾人的前途我看乌有去啦。大家咧烦恼的，照着马政府安尼轻重，咱的主权是一直流失嘛，咱的这个竞争的优势是一直就无去嘛。你用上简单的例啦，迄一天就过来阿伯阿妹咧甲我讲的，讲咱阿扁总统咧做吼。巷仔靠迄间卖面线的，迄毋是店呢，迄是伫路边摊尔啦。迄无啥物讲特别去店去租金啥物无呢？讲阿扁总统咧做，一碗面线25块啦，哦，一碗面线卖25块，无加啥物料哦。哦，你毋通想讲迄有加啥物好料无？一般诶面线俩，25块一碗。马英九做7年哇，马英九讲好，伊诶经济安怎强强滚啊？哦，迄数据客出来拢安怎安怎好拄安怎好朴素朴个，咱阿伯阿姆甲我讲啦，讲嘛唔通真正要求干呢呐。这7年我一碗面线起啊55啦，以前阿扁总统25呢，即卖55，即卖的差不多两倍个超过啦。这是马政府这7年我伊个成绩啦，你讲个吐骨碌子。迄真正欺负台湾人有够忝呢，啊为什么会起这样？迄足简单嘛，啊马英九了一届两届了，啊欺负啊去典礼，石油啊去，所有拢去嘛，物价个拢去嘛，电啊去，所有的物价拢去嘛，啊去起你了就无个回转来啊啦，拄啊咱的薪水无去啦，拄啊你的薪水扑啊无去啦，啊以前一间厝偌济钱？阿扁总统的时代用低利的贷款给这些少年朋友，离阿扁总统回来处理了，就是少年人写批来呢，哦写批来哦，啊写批来写什么？讲要多谢陈总统来因帮忙，让因会当有人生第一间厝啦。讲因阿公婆安尼拍拼，就是因为阿扁总统有迄个政策，会当用少年人低利的贷款去买厝，所以让因会当有一个。家己的厝，金窝银窝不如自己家己的狗窝啦。哦，家己的厝上温暖嘛。啊，这是咱陈总统所做。到底马英九咧做？上新的统计，大家我看可能也有听到，也有看到。少年人伫台北市买买厝，唔是讲买伫啥物东区啊，是信义区哦。伫台北市买买厝，讲平均爱90几年啦。啊，人咧咧笑讲。啊，就毋是咧买厝啊，咧买灵骨塔。你若无活到90几岁，迄有哪活做长寿？啊，所以共立一个土地款吼，迄就要40-50年啦。所以这一切一切拢是马英九的政府因所造成嘛。啊，这个问题就除了讲，人中国用这个恶法，啊恶法对台湾就无好处，这几年都证明啊，经济愈来愈歹嘛。啊，但是伊这执迷不悟呢？伊继续要补呢，服贸也好，货贸也好，资金库也好，迄若毋是因为遮学生啊徛出来，学运徛出来，甲伊冻掉的吼，迄早了我那规个拢补落啊，对。好啊，所以要怎甲伊防止？就是每年爱政管轮替嘛，爱政党轮替嘛。你包括遮不公不义，你若无政党轮替嘛，无法度查啦。
台北市若不是柯文哲做市长哦，你也知道大巨案内底有只欧尼啦，你也知道讲马英九啦，伊这郝龙斌啦、李树德啦，内底是安怎乱舞的，咱唔知影嘛，咱无阿多知影嘛。哦、啊、所以这就是政党轮替的好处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每年那中央有法度轮替，咱就有法度甲因八年内底，因这违规三者不公不义吼、哦，这所有内底这黑幕、这黑箱拢甲挖出来。哦，这嘛是向咱台湾人民哦一个功德吼、哦。来，咱这个节的时间先到这吼、哦，啊，咱先进一个广告吼。啊，感谢咱的厂商或者优良的厂商来提供。啊，大家注意个听吼，啉一嘴水，歇睏一下，感谢。你这个广告的时间，地中要先困加听众朋友推荐三项产品，包括正型 Q10、深海鱼油加和平乌江鸡三种产品。地中对着长期支持阿扁总统，支持地中有情有义破百小天的乡亲时代，非常感谢。嘛，当作是家己的时代，同款安尼来照顾，所以地中用上严格标准来选择咱所推荐的产品，希望咱的乡亲时代身体会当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勇敢。你市面上做侪食品，几啊百种甚至几啊千种，但是一个好的产品是爱看伊的原料是不是有够纯，爱看伊的成分是不是有偷工减料，咱用上严格标准向各位时代来推荐 Q10。Q10 是英文名， Q10 是咱的身体内底本来就有一种非常重要的元素，但是当咱的年岁愈来愈大的时阵，这个元素会愈来愈少。所以咱不管是少年朋友，也是长辈时代，拢会烦恼着讲咱食老身体愈来愈歹，所以就爱提早保养。食一罐正型 Q10 对咱身体是非常的好，原料对日本来进口，成分足纯，趴数悬，一罐2800。一天只要吃一粒就可以。另外地中也要来推荐说正型各单位的鱼油，这个鱼油原料是对挪威澳洲来进口，是各单位成分浓度高的深海鱼油，不是普通的鱼油，成分包括着 EPA 和 DHA 都是很好的这个成分，对着我们的身体非常的好。一天只要吃一粒，可以照顾我们的身体，保养身体，一罐只要2200。最后是大家都听过的牛樟芝，有很多三铁类，这是牛樟芝才有，也是特别好的成分，可以说是台湾的国宝。地中所推荐的和平牛樟芝原料的产地是咱高雄在地六股，是用牛樟芝的实体来提炼制作，提炼的技术是跟行政与农委会合作的专利的技术，是国家级的好产品，一罐3500块，会当照顾着咱的身体，值得你的信赖。地中绝对有信心，包括我在内，嘛拢有咧服用，实实在在对着乡亲时代的身体有帮助。经营一个电台节目，坦白讲成本是非常的高，但是为着要一兵一国，平反阿扁总统的声音，会当继续生长生团，咱用上诚恳的心情，选择上实在、无副作用，会当安心来吃、长期来吃，来推荐给大家。嘛拜托乡亲时代。大大力来加支持，若有欠用，再甲阮交关一下。拜托你卡联合的服务电话：0776180075，0776180075，07761-8075。多谢罗兰。多谢咱听众朋友，啊，继续等来咱一边一个爱台湾，大家做伙爱台湾吼，咱的节目的现场，赶快有着地中吼，啊，伫空中来主持吼，让大家做伙来开讲，啊，咱等一下来开放口音吼，啊，这个咱的专线电话我即搭先报吼，因为咱这是新的号码，咱听众朋友可能是还无熟悉吼，啊，所以你若有比你较抄起来嘛好哦吼，来咱的这个口音的专线079510975齁，079510975，079510975齁，这是咱的口音的专线，你先给下下来齁。啊，来这个刚才有讲到说咱不能口音阿扁总统，不能口音阿扁总统啦，啊，这也是咱的单元齁，啊，叫做不能口音齁，啊，大家听有意思齁，大家听有齁，安尼就好啦。哦，因为这几天啊，做者咱的好朋友吼，即系咱的乡亲吼，
啊，留言哦，地中吼，啊，笑地中吼，啊，真侪问题，咱陆续会来整理，啊，伫咱的节目内底来讲，吼，所以这大家吼放心。好啊，咱今仔日第一讲的节目，吼，咱也特别准备一个较 special 的吼，啊，特别的吼，啊，咱这是等下我放互大家听，吼，我唔免加讲，吼，我放互大家听吼，啊，这内底有这个口碑，啊，有这个歌，吼，啊，有歌吼，啊，大家来听。有哪会当啊？无得个心内有一挂怀念吼啊，无啊多啊，哦，不能口音嘛吼啊，所以咱就先来放一条吼，这是阿扁总统向人镜头。是啊，台北市长陈水扁啊，非常欢喜会当甲咱大家斗阵来笑向人镜头。我相信一个人啊，和你讲事业我发达，赚足些钱。那如果家庭啊未当圆满啊，拢总是假。同款的道理，为了咱台湾的前途，那如果大家未当共同来打拼，我相信呢啊，什么嘛拢总是假。为了台湾的前途，什么艰苦啊，我嘛唔惊。为了咱台湾的命运，千金万金，我嘛敢担。我相信上人的枕头真有意思。啊，希望咱大家会当啊爱唱啊这条歌啊，希望咱大家啊伫咧困的时阵啊，甲家己的家后、家己的先生会当来合唱《双人枕头》。脚到那无你，也会看。
拄啊一条歌吼，这毋是即摆录诶吼，这是差不多20当前吼，啊，边总统做市长诶时阵，哦，一个场合伊所唱诶这双人枕头，哦啊，这个特别留起来这个版本，哦，所以时间也真久。哦，所以这个可能啊，中有小可会安尼跳针吼，啊真歹势哦。这才20当前啊录起来的一个版本吼，啊这无可能哦。哦，这是阿扁总统20当前所唱的这歌声。哦，来咱等一下会来开用口音，那个电话我阁报一改，0795109955，0795109955，0795109955。咱先广告，啊等一下等下来开放来口音，多谢。在这个广告的时间，地中要先困跟听众朋友推荐三项产品，包括正常 Q10 深海鱼油跟和平牛角汁三种产品。地中对着长期支持阿扁总统，支持地中有情有义破百小天的乡亲时代非常感谢，也当作是自己的时代同样这样来照顾，所以地中用最严格的标准来选择咱所推荐的产品，希望咱的乡亲时代身体会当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勇敢。而市面上出侪食品，几啊百种甚至几啊千种，但是一个好的产品是爱看伊的原料是毋是有够纯，爱看伊的成分是毋是有偷工减料。咱用上严格标准向各位时代来推荐 Q10 是英文名 ，Q10 是咱的身体内底本来就有一种非常重要的元素。但是当咱的年岁愈来愈大的时阵，这个元素会愈来愈少，所以咱不管是少年朋友，也是长辈时代，拢会烦恼着讲咱食老身体愈来愈歹，所以就爱提早保养。食一罐正常 Q10 对咱身体是非常的好，原料对日本来进口，成分足纯，趴数悬，一罐2800，一天只要食一粒就会使。另外，你中嘛爱来推荐讲正常各单位的鱼油。这个鱼油原料是对挪威、澳洲来进口，是高单位成分浓度高的深海鱼油，不是普通的鱼油。成分包括着 EPA 和 DHA， 拢是最好的这个成分，对着咱的身体非常的好。一天只要吃一粒，会当照顾咱的身体，保养身体。一罐只要2000。最后是大家拢听过的牛樟脂，有足侪三铁类，这是牛樟脂才有。嘛是特别好的成分，会当讲是台湾的国宝。地中所推荐的和平牛樟脂，原料的产地是咱高雄在地六股，是用牛樟脂的实体来提炼制作。提炼的技术是甲行政与农委会合作的专利的技术，是国家级的好产品。一罐3500块，会当照顾着咱的身体，值得你的信赖。地中绝对有信心，包括我在内，嘛拢有咧服用。实实在在对着乡亲时代的身体有帮助。经营一个电台节目，坦白讲成本是非常的高，但是为着要一边一国平反阿扁总统的声音，会当继续生长生态，咱用上诚恳的心情，选择上实在无副作用，会当安心来吃，长期来吃，来推荐给大家。嘛，拜托乡亲时代大大力来甲支持，若有欠用，则甲阮交关一下。拜托你卡联合的服务电话：0776180705，0776180705，0776180705。多谢罗兰，多谢咱各位乡亲时代，继续等来咱一边一个爱台湾，咱这回爱台湾吼，咱的现场，所以来开放咱的口音的热线，0795109955，0795109955吼。啊，咱即卖马上来接听吼，拢已经满线吼，啊，咱马上来甲听吼，台湾人民原汁原味的声啦吼，来，喂，你好，请讲话，我弟中，喂，刚听有清楚，嘿，我是弟中，咱一边一个爱台湾，喂，喂，刚有听到嘿，请讲话。喂，加工喂，嘿，加工，我是陈志忠，嘿，加工，来，喂，加工喂，嘿，请说，嘿，啊，这个吼，可能对方无啥清楚吼，来，咱过来接后一通吼，啊，0795109955吼，喂，你好，加工喂，喂，你好，喂，你好，我弟兄，嘿，你好，嘿，
喂，来，你请讲喂，我听会清楚。嘿，你讲，嘿，来。喂。喂，嘿。我要给你加油啦。多谢哈，真感谢你哈，感恩哈。喂，请讲喂。好，来，我那是讯号的问题啦哈。来，咱过来个接。喂，你好，请讲喂，我是陈志忠。喂。喂。嘿，你好，请讲，来。我是江姐。喂，嘉公喂，嘿。来哦，来，这个欢迎大家一张进耍哈。啊，那为当讯号不够好，不紧哈。啊，你个哈派谁麻烦你个卡一盖哈。来，咱过来一个接哈。喂，你好，嘉公喂，这边是怪台湾。啊，我就是听讲未来播音哈，啊，讯号拢有杂音，你这可能爱。好，这咱电台基本一个处理起来哈。好，多谢吼。这话当时啊吼，嘛不一定咱是工程的问题。迄国民党有哪拢会甲人砍声呢？哦，你就知影讲因咧傲步足济吼。来，咱过来甲接。喂，你好，请讲喂。好，来，咱过来甲接吼。这话当时啊吼，真正吼拢用迄种吼傲步的技术的吼，咧甲人干扰。迄不会吼，咱一边一国出声嘛。咱节目还未开始，你着国民党公开伫番哩开记者会呢？迄空中开炮的呢？迄弹炮都开落啊呢？讲咱未当讲一边一国啦，未当讲台湾主权啦，未当讲平反阿扁总统啦。啊，到底对一条法律讲未当平反？国民党会当甲人政治迫害，啊，咱未当平反，世间有一种道理呢？哦，所以咱绝对是无要屈服这种恶势力啦，吼。来口音照常甲开放，0795109755，0795109755吼，大家尽量甲卡入来，吼、哦、国民党想讲用安尼傲步的要甲干扰的，吼因咧有国家的机器的要甲干扰，好一个代志，来过来甲接。喂，你好，请讲喂。喂，你好，我是地中，咱一边一个爱台湾的节目，请讲。喂。啊，来，再来一通吼。喂，你好，我是陈志忠。你好，你好啊。志忠哥，你好。来，我报个。志忠。喂，哈，加工喂，好，来。我落问题啦，吼。是，嘿。啊，志忠，我你报个，咱这算了，我你去电信公司去查，因为我拄只卡，我就感觉讲怪怪哦，信可能怪哦。卖这个干扰的声音。好，我知。麻烦你，这个请技术人员吼，所以。好，多谢吼。你看咱听众朋友在讲啊，啊，你卡得敢怪怪啊啦。迄话当时啊，唔知对电信公司的用什么技术性的，迄真正是在傲步进寸呢，真正是傲步进寸啦。啊，敢讲台湾人一边一个的声音未当发声，地中的空中未当发声，打一条阿扁总统20年前的歌声。相当尽头，相当尽头讲到政治吗？相当尽头讲到政治呢啦，安尼啊，你甲人干扰啦！你看这种国民党，也无想讲家己都北甲尾啊，一个政权会当做甲剩8-9%都无的啦，下西下情，全世界都知影讲做甲有够烂有够呕的，用这种咧讲干扰啦，互咱甲讲国民党家己想好清楚。哦，今仔日伊会安尼不得民心，迄毋是无理由啦。真侪人对着咱阿扁总统唔甘。迄一天我坐高铁，我嘛有写伫脸书顶管哦。一个即个少年人，哦，伊即个写一个字条啊小卡片，哦啊，寄予地中，伊也拢无加讲话，哦，伊拢无讲啥物，哦，啊伊就伊个小卡片寄予我，讲你等于交恁爸爸呢。哦，啊，我来甲拍开，伊扣我了，伊就走啊。我嘛唔知伊坐伫对一个车厢，我唔知呀。哦，内底伊就写足简单俩，哦，伊写即个阿扁总统，哦，你爱加油，哦，我们永远支持你，哦，沉默的粉丝啦，快点，即个沉默的粉丝归集，我心内我插一个呢，我插一个呢。你这台湾人的声音不是无呢，但是大家是沉默啊，你silent啊，为什么沉默？
伊无管得人发声嘛，国民党甲砍掉，国民党辞掉的嘛，媒体伊在掌控嘛。你看你个对一台甲转五十几台转啊六十几台，啊，这拢中资会较济啊，报纸嘛是啊，财团咧控制掉的啊，真正代表公平正义的声音要哪出来？无法度嘛。啊，所以台湾人心内有足侪声音要讲，但是有诶无地讲嘛，无要紧，咱一边一个爱台湾，咱替你来讲。在空中，咱来开讲，咱来开声。国民党唔当想讲，啊，你要人干扰的话多呢？你会当干扰一天，你会当规世人干干扰你啦？迄个亲像一句话咧讲诶，你会当骗一个人，你无可能骗所有诶人嘛？你会当骗所有诶人一时，一时间骗所有诶人，你无可能骗所有诶人永远嘛？迄真相一定会出来嘛？台湾人的声音你看不掉啦，你关不掉的啦。你会当关阿扁总统一个人，你会当关郭瑶琪一个人，你会当起诉这些硬迫害这些，那另外做过政务官，大家拢抓起来关。你无可能去，你无可能去迫害所有人，关所有人嘛。来，咱过来甲开放，这真正是哦，看国民党这个傲步了介绍。来，咱九五一空九七五吼，过来甲开声。喂，你好，请讲话，我弟兄，哎，喂，嘿，你好，来，请讲，请讲话。听到你的声嘞？你敢有听到？我是弟兄。系啊，有啊，我听到你的声。好，你请讲话吼，来。弟兄，你好。你好。我喏，出嚟紧上来听你的节目啦。感谢你，感谢。啊，结果吼，电话拢卡袂起，拢沙沙叫，迄就真正有人干扰啦。国民党咧干扰啦。哎，好了，阿扁总统你好哈。好，多谢哈。我今日啊，甲你加油。感恩哦，谢谢哦。喂，你好，蒋公伟。喂，你好，蒋公伟哈，我弟兄。喂。嘿。你嘛，我是弟兄哦，你够听到？也给你切掉，好，我紧，咱工程家来处理啦。好，多谢吼，你看啦，啊，听众朋友，大家都站袂掉啊，用安尼啊咧干扰啦，有的人雕工，有的苦用，互你听袂到的，啊，人要考入来，要帮阿扁总统出声的，要帮台湾一边一国出声的，安尼样也要人砍啦，好，无要紧，这咱接不了。哦，咱电台、咱工程的人员来甲处理掉，绝对甲排除掉。哦，无可能讲会当予国民党得逞啦。当然，咱知影讲咱这个节目，这绝对是讨好的目标啦。北京也好，国民党也好，绝对是欲除之而后快啦。硬要甲你除掉就对啦，予你做袂落啦，甲你干扰，大家听袂到啦，予你这个经费无法度维持啦，啊，予你家己就怎做袂落，爱关门，爱关起来。国民党的目的嘛，咱嘛知影，咱嘛知影，这就是国民党的阴谋啊！哦，但是咱偏偏咱就是无论讲偌困难，咱就是爱家己拼啦，无拼未使，无拼未使，家己的国家家己救嘛，这是太阳花、太阳花因家己讲的嘛，家己的国家家己救，家己的声音家己发，家己的公道家己讨嘛，咱家己的节目家己开嘛，你不妄望别人，不如靠家己。哦，家己政治上还要硬把人，哦，咱这口音，哦，咱要口，啊，硬不爱，哦，咱口的，后用这部的啦。真正我嘛作假讲，咱这电台哦，你跟你死阿掉呢？那电台无这个啦，心脏无阿强的哦，真正本土心的哦，这台湾心的电台，迄话哪挡袂掉呢？你讲阿陈弟兄卖我开节目，我爱卖我开卖我发声，你要讲到阿扁总统要变换呢？讲到一边一个台湾主权也会使。我即摆就要轻中诶，要终极统一诶，爱咧必用即种诶，但咱偏偏咱就要甲开咧，偏偏台湾人民来支持啦。哦，咱无咧靠国民党，人伊有金山银山东山几千亿诶，因要开几家电台嘛会使，咱无啊，咱是靠着基层乡亲士大，阿伯阿阿公阿妈大哥大姐，一个人一张票，一个人一支收音机，哪只有咧听，安尼咧支持呢？咱无金山银山无要紧啊，咱有台湾人做靠山嘛，咱这个山比那山大粒的，好、哦、啊，所以愈要甲咱打，咱愈要坚持。好、哦，咱这个节目，咱挂牌，咱徛平的，
坚持台湾主权呢？台湾就是一个国家，有的人唔敢讲无要紧，咱来讲；有的人有顾虑无要紧，哦，咱当体会，咱来讲，咱来出声。咱就是要替阿扁总统洗清冤枉的。政治票爱为啥袂当讲？郭文德市长当选市长才高票，才官票，伊嘛是讲扁咱就是政治票害啊。咱赖清德市长，伊迄是摕70几%呢，迄是六星级的市长呢。伊去中国照讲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嘛，台独本身就有天然毒嘛，所以话立场话物件咱爱坚持。好，哦，咱唔是讲咱无讲，好，哦，安尼就怎会当安怎去？好，哦，所以今仔日先感谢大家吼，收听咱第一讲一平一国爱台湾咱的节目。好，哦，国民党要甲咱干扰咱的口音无要紧，好，哦，咱主言咱赶快会当甲伊反制啦。你愈无爱，互咱听，咱大家愈要甲听。好，哦，嘛拜托大家甲咱这个节目支持，好，哦，甲地中鼓励，任何宝贵意见，拢欢迎你提供予我。好，咱一边一个爱台湾，绝对永远让大家做伙吼。感谢咱文阿仔，赶快再一点，空中再相会。